反者道之动，这简单的五个字揭秘了天地万物日月运行规律，也蕴含着丰富的人生哲理。在老子看来，世间万物都在不断的变化，发展到极致又会向反方向转化，这种规律是循环往复的。无论是阴阳交替、四季轮转、王朝兴衰，还是人生走向，都遵循这样的规律。花草树木春天萌芽生长，夏天旺盛开花，秋天落叶结果，冬天一片沉寂，来年再开启新的轮回。一个时代的兴衰也是一样，如果身处于低谷也未必是件坏事，因为未来的每天都充满了希望，所有的事物都会由弱变强，到了最强盛的时期，物极必反，再由强转弱。易经的乾卦把人生分为六个阶段，第一个阶段坠落称为潜龙勿用，在弱小的时候积蓄能量，发展到第五个阶段最强，称为飞龙在天，进入事业巅峰时期，一飞冲天。而到了第六个阶段会走向衰落，称为亢龙有悔，要知进退，保全自我。如果你正处于低谷，不要慌，黑暗之后便是黎明。当你处于巅峰，也不要轻狂，天要使其灭亡，必先使其疯狂。就像阴阳交替一样，唯一不变的就是变化，当变化到一定程度就会走向反面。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，强盛之前必然要经历衰败，要得到就要先给予。那些能做成大事的人大多都是反人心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假如你现在很穷，穷得快吃土了，那是不是为着马上就要有钱了呢？很不幸，那不一定，因为钱本不存在，它的一切价值都是人赋予的。一旦你把这种无看成了有，你认为今天的贫穷可能是未来最富有的因，你认为已经很苦了，前方可能还有吃不完的苦，这是因为颠倒了妄想，方向一旦错了，你怎么努力都是错的。唯一破解的方法还是这五个字，反者道之动，逆着你的欲望，允许自己贫穷，允许自己现在贫穷，从欲望的傀儡变成欲望的主人，成为欲望的主人，就是你可以听他的，也可以不听他的，那你才能从贫到富，从无到有。只要你想，你想有钱，就要允许自己没钱；你想要强大，就要允许自己弱小；你想有智慧，就要允许自己无知。这也是这句话的第二层含义。任何事物都是从小成大，由近至远，合抱之木，生于毫末，九层之台，起于垒土，千里之行，始于足下。你要做一件难事，就要从最简单的步骤开始，你要做一件大事，就要从最细微的地方着手。因为道的运行规律是生生不息，循环往复的，被道生出的万物也是一样，最终也会回到它的本源，复